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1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海军舰队指挥部在海虎畅水南京中岛，因为风影伤大，来个官兵滑落海，救起来3个。总统指示尽全力搜救。寒流来到位，阴暗到明仔载透早上介寒。今若像那高中有学生下球啊，互学校体罚，教育部认为讲这开合条无适当。大选特别到啊，中国宣布台湾12项石化产品袂搁再有 ECFA 关税优待，专家认为一年就要加美金5000万以上关税。海军舰队指挥部的256舰队海虎畅水南，今仔中昼伫咧做行外海执行任务的时阵，因为这风影一时伤过大，包含圣诞的小号在内有6名官兵无细力跋落水，目前有救起来3个抑搁伫咧失踪。指挥部表示讲，这6个人拢穿救生衫。意外发生了后，已经成立这紧急应变中心，指派反舰直升机来倒找人，海巡署也调派这机电舰协助救援。总统蔡英文知影代志了后，临时改变行程，去到左营海军舰队指挥部了解情形，而且要指示爱尽全力搜救。总统车队来到高雄左营海军艦指部，按过这个行程无伫排定计划内，临时变更是因为海虎舰舰中昼伫左营外海执行勤务的时阵，装备脱落，实施铺航固定的时阵，向海影伤大，舰舰顶悬6个官兵落海，第一时间4弹的小狗、4长的上尉，抑有4里的士官长3个人，互人救起来。目前抑有4任的士官长、4员、4长的士官失联。6名官兵不慎落水，均穿着救生衣。该舰即实施人员救生及紧急处置。海军舰队指挥部指出，事发后立即成立紧急应变中心，并指派 S 拐洞溪反潜直升机与多艘邻近载航舰执行搜救。海军艦指部第一时间成立紧急应变中心，连海巡的机电舰都到协巡。海虎舰舰是咱国海军的主力舰舰，主要任务有水中反舰舰、攻击敌方的军舰、支援敌种作战等等。伫海军现役舰舰内底作战力强强，伫服役年限已经超过30年。政府嘛预定伫舰舰构造完成了后替换。它的吨位比水面舰来的小，通常他们其实受到这个风浪的影响，其实蛮大的哈。那先前呢，我们有一个前进的舰长不幸因为这样就殉职海军呢就加强这相关的人员，他们叫人员落海的一些准备军事专家表示，舰舰档数比水面舰较细，舰舰铺航的时阵，拢必须承担风影大风险，世界各国拢同款。海军原来有前进人员落海准备，像讲爱穿救生衣，也甲救生衫顶悬有装警报器，落海了后会发出声音等。总统府也发声明表示，国防部长邱国正第一时间已经向蔡英文总统汇报，总统指示相关单位全力搜救失联的官兵，救起来的3人嘛爱提供上介好的医疗协助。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国务院今日发布公告，宣布对明年元旦开始，台湾的兵器对峙甲本等12项石化产品会取消 ECFA 关税优待。国台办虽表示支持，认为这是民进党政府单方面限制中国产品所造成的。而且，佫在讲到这两方呢，会当伫咧9治共识的基础顶头协商，解决这经贸有问题。也因为咱台湾的大选特别到位啊，行政院长陈建仁就讲，中国的政治目的是坐过经济目的。中国商务部日前认定，台湾对中国构成贸易壁垒了后，中国国务院22日搁再公告，按明年元旦起，台湾的丙烯对铝甲苯等12项石化产品停止使用 ECFA 的关税减让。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讲，是民进党政府单方面限制中国产品来造成。两岸关系乃当恢复正常，双方伫9日共识基础协商，解决经贸问题。对着总统大选，行政院长陈建仁讲，中国的政治目的较侪过经济目的。我方已展现最大诚意，多次呼吁在 WTO 架构下，双方可随时协商，为中方仍知意而为。有中方在调查报告时间上有刻意安排，显见政治目的大于经济目的，实属经济胁迫。陆委会警告中共当局立刻停止这些基于政治动机的操作举措，以免进一步片面伤害多年来双方建立的良好经贸关系。陆委会嘛讲重话，要求中国唔通想要介入选举。讲中国唔采用 WTO 加 ECFA 的争端解决机制，完全无照规范，
这是伤害两岸关系、害人害己的作为，也若对台湾的影响，评估是冲击有限。整体 AFR 来讲，占我们整个出口来讲，已经大概不到4%嘛。这12项比例又更低，所以对我们的经济整体的冲击大概是非常非常有限。明年的经济成长率，我们还是不会因为这样的情况而做改变的，大概还是会超过3%。经济部讲，中国自2015年全力发展石化产业了后，台湾业者都已经主动分散市场。去年出口去中国的石化产品大约20亿美金，会针对受影响的业者加强补助甲辅导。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宣布针对台湾12项石化产品停止 ECFA 关税优待，这关税呢会对零调动起2%到10%。对学者去推算，认为这业者一年可能要加纳美金5000万到7000万。这石化工会表示讲，这届受影响的大部分是石化业的开发产业。这毋过呢，这影响也连带着其他这个水尾这产业同款受到影响。所以政府应该爱和中国协商减轻伤害。中国国务院关税税则委员会今日无已经对外宣布，为明年开始停止部分 ECFA 产品关税优惠，包括饼、鱼等，拢总12项为台湾出口到中国的石化原料产品，拢爱搁扣关税。这个12项一出来之后，等于把整个石化业的上游统统涵盖在里边。你上游的东西你受到影响，你就会影响到下游，整个石化产业的影响是蛮大。石化工会烦恼的是，若做中国未来连12项产品相关物拢爱搁扣关税，台湾至少20至30间石化公司会失去中国市场通销售。这届中国针对台湾12项 ECFA 产品取消关税优惠清单，包括饼、鱼、磷二甲苯这货品拢在内，尤其是三氯甲烷，若做搁扣关税达到10%，影响上大。拢总取消关税优惠了后，会扣2%至10%不等的关税。就这样子一个个别品项，可能就是政府可能需要去协助厂商，要去进一步去看看如何去吸收这个额外的关税成本。这几年以来，平均而言，它可能节省的关税大概就是在5到7千万之间。专家认为，一直到总统选战结束，中国拢有可能持续扩大 ECFA 相关制裁行动。安尼做，买当因应中国经济变歹，趁机会降低中国工厂接单的压力。经济体跟经济体，国家跟国家，只要有这个某些意见是 conflict， 就是说互相不一致的，经常就会动用贸易障碍的方式来这个算是抵制对方。这一次12项产品，它直接首当其冲，就是对着台塑而来。那我相信台塑整个集团够大，它要吸收相关的这种输液的能力呢，我相信它也比别人强。专家提醒，ECFA 制裁若做持续扩大，将来可能连工具机甲纺织拢会受到冲击。工总呼吁政府积极甲中国建立协商管道，才会当降低产业的伤害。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看这总统大选的新闻，民众党高文哲今日去到南门市场拜票，针对农地租予别人做停车场的争议，伊是强调讲会赶紧复原，把这租金也管出来。另外，民进党赖清德是启动宽大斗都计的造势，并去到各县市提出在地发展计划。那是这国民党的侯友宜，伊是提出两项政策，宣示就职了后的1年内会和中国恢复沟通。挂手套亲身体检成员高矮做法，民众党总统候选人郭文哲2月转后透厝，到家己台北市长任内，同港改建的南门市场拜票，为少打伤热情欢迎，搁送粽祝福伊保重。毋过伊最近互人逼空，名下新德市农用土地租人做停车场，郭文哲讲会赶紧把红毛头扣掉，收到租金嘛愿意管出来。作为那个游览车停车场用，是最近这2年多才该补所得税的要补，我会捐出来没问题。我还拜托那个黄国昌找一个律师，你知道来处理。民进党候选人赖清德是开始宽岛造势，以军兴台湾国家建设计划做主题。头一天连走宜华东、屏东4县市，所来要到各县市提出在地发展愿景，依据每一个地方的特色、资源及发展定位，来投入建设经费，由中央跟地方密切合作。对互人议论的万里古厝，赖清德表明高富工业信托来做炭坑工人生活纪念馆使用。国安局的地形公扫也因为安尼撤收，互人这个多税部分，赖经办表示已经依法缴清地价税，办公税也已经申请税籍。新北市财政局正式收件，一直现勘核算了后，对交5年的税金。
也是国民党侯友宜回访本命区新北市，甲党内立委候选人斗战声，召开两岸政治记者会，提出2目标、3监督、4战略，注定未来两岸对话爱先讲人权的问题。海基海协联系机制，杜绝台湾民众被无理的盘问、留住跟骚扰。在两岸协议监督条例完成以后，逐步推动下一个两岸的贸易谈判。不过，中国同一天宣布停止액化部分产品关税减量，侯友宜认为安尼做严重伤害台湾人民的情感，呼吁赶紧重开协商机制，解决贸易的争论。伊也宣示，两组当选就职10年来，一定完成两岸协议监督条例立法，搁展开海基海协两会对话交流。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拜登顶个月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会谈，根据着外国媒体报道，讲有官员表示，习近平伫当时有表态中国会统一台湾，中国也要求拜登伫会后就要表态，讲这美国支持中国和台湾和平统一的目标，不支持台独，唔过去互北京拒绝啦。那北京国安会战略沟通协调官郭比表示，中国想要统一已经讲真久啊，而且美国的一中政策无改变。也无支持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想起顶个月，美国总统拜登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会面，最近外国媒体报道，官员透露，习近平表明北京会统一台湾，也毋过时间无确定。中国甚至要求拜登爱声明支持中国台湾和平统一，无支持台独，也毋过互北京拒绝。从拜登总统、布林肯国务卿。以至于相关资深官员历次的表述都是一贯的，即是美国反对任何一方片面改变台海现状，两岸旗舰应以和平方式解决，台海和平稳定符合全球各方利益。外交部对此也表示肯定与感谢。咱国外交部对美国反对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等讲法表达感谢。那北京国安会战略沟通协调官柯比也回应，中国想要统一台湾，并不是新鲜的代志。美国一中政策无变，无支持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在美国国务院的年终记者会上，国务卿布林肯也关切台海的和平稳定。We will continue to engage with China from a position of strength, and we're working together to address them. We're deepening cooperation and coordination between NATO and our Indo-Pacific allies. These efforts have allowed us to engage more effectively when tackling areas of concern, like China's course of trade and economic practices, peace and stability in the Taiwan Straits and the East and South China Seas, and human rights. 在这个同时，美国共和党参议员格莱姆也表态，会甲共和民主两党议员起出地价型的入侵战争制裁措施。那中国想要侵略台湾，将会实施制裁，佮创造国防补给量能，供应予台湾。记者综合报道。寒流来到位这北台湾的民众早起一定真有感受吼。讲到这个玉山呢，今早起11点20分开始也落冰珠。今仔日除了高雄、屏东偏雨以外呢，这中央气象署拢发布低温的特报，提醒民众出外要爱注意身体状况。气象署也预告讲，今暗时到明仔载透早是这寒流影响台湾上明显的时阵，全台湾大概伫咧8度到14度，也那北台湾地区有可能出现6度到8度。虽然讲到这拜六温度会小可回升，不过这后礼拜开始呢，也有一阵冷空气会到位。规片拢白茫茫，踮伫咧玉山北方的玉山气象站，拜四11点20开始落冰珠。中央气象署表示，拜四受寒流影响，各地头拢真寒。全台除了高雄、屏东、澎湖以外，拢发布低温特报。拜四暗到拜五透早会上冷。我们预估在北部、东北部最低的温度大概是8度到10度，那中部大概是10度左右，南部大概是10度到12度。那其中在北台湾内陆空旷的地方，甚至可能出现6度到8度左右的低温。台北市街路大家拢穿甲真高，也真湿淡。气象署估计，拜四、拜五雨水主要集中伫北部、东半部一个较方便地区。虽讲拜六开始会小可回温，不过接落来礼拜日的下晡刚到拜1左右，就后一波大流冷气团会到台湾。比较明显的回温要等到下个星期2冷气团减弱之后，各地的气温才会进一步比较明显的回温。所以呢，预计在整个周末到下周的
周一之前呢，大家都要特别留意这个气温比较低的一个状况。民众特别看势，敢也有机会。气象署讲，拜四中部2500米以上的高山，北部1500米以上的高山较有机会落雪，但是拜五水汽减少，只有北部这方面的高山才有机会。记者郭文社桂林台北报道。新北市树林高中和学生申诉，讲这学校不准学生伫外口踏休啊，若准请来到学校，就要奉体罚开合跳跳200下，有学生到单已经累计2000下咯。学校表示讲是无限制因踏休啊，只是讲请辩护的学生就要写反省书，若准唔写，就照学生的建议用这开合跳代替。教育局表示讲，这开合跳无符合规定，已经请学校改进。放学啊，树林高中的学生囡仔陆续离开，走出校门口，就会当感受寒流的威力。有学生囡仔穿羽毛绒啊外套，也是连帽的衫。啊，不过10月到11月份，有3个树林高中的学生囡仔甲青民协申诉，学校唔准穿风寒的衫，若穿一届爱罚开合跳200下。有学生囡仔已经累积2000下。树林高中的案件是非常严重的体罚，而且有学生竟然被处罚，累计超过2000项处分，甚至是学生其实是在遵守教育部的服装仪容规定下，还遭受这样的体罚。青民协表示，教育部108年修正服仪规定的原则，学生囡仔会当依照家己寒热的感受，校服内外加添风寒的衫。树林高中违反规定，搁体罚。校方面回应，无限制穿风寒衫，是学生囡仔直接穿便服，爱交自省书，若是无交的，就爱用开合跳代替。同学们就觉得说啊，我不要写这个自省书，好啊，可不可以有其他的替代方案来做？所以才会有体能的一个实施的一个方式。学校是讲开合跳是学生囡仔建议才同意，嘛无2000下这种代志。按过服仪违规的6项辅导管教措施，无包括体罚的开合跳，所以教育局请学校随调整相关的处理。这个我想我们会从善如流来改善这一块啊。青民协指出，109年调查5至6成的高中已经遵守，去年调查又搁降低，这应该甲疫情期间教育部甲学校沟通变差，而且校务人员轮替、管理低能不足，教育部应该搁重新检查服仪管教措施。记者综合报道。日月潭是正出名的观光景点，为了要提升空气品质，维护旅游环境，南投县政府伫咧日月潭要规划一个县内头一个空气品质维护区，而且针对食柴油的车，抑个食汽油的轿车呢，进行污染源管制措施。明年元旦就要开始发，那民众的反应是有好摇摆。日月潭湖边起雾，就像破目山水的景色，和当地就算是一般的上班日，也是涌入真侪游客。南投县府11月公告，将日月潭国家风景区列为空气品质维护区，搁伫明年的元旦起开发无合格车辆，当地民众表达赞成。这个环境很漂亮哦，而且那个空气品质让人家感觉有向往的感觉。如果你污染的话，会减低它的旅游的品质，反而是向上提升，不是向下沉沦的旅客数。管制措施处理对象是出厂2年以上的柴油车，加出厂5年以上的燃油机车。我1年来无出示排烟排气检验合格的人。南投县环保局在1月宣导期间，透过车牌辨识系统发现有20.8万台车经过日月潭风雨区，其中2.7万台柴油车无符合规定，无合格率大约是1/5。因过以柴油车从事旅游包车业者表示，检测这单到环保局真无方便，各事情宣导不足。像我知道的是监理站特别有发资讯给我们，我们才知道。不然一般你如果没有在电视上看到，通常不太会有人知道。好，那因为这个公告实施没有很久所以车主的熟悉度还有政策的宣导都有待加强。那本局会发文给国内相关的车厂请车厂再转知我们车主日月潭空围区的管制的一些规定。环保局讲，宣导有关需要加强，会发文予全国车厂协助转通知车主，完成期会到这个月底为止。明年元旦起，会以空气污染防治法第76条裁处无合格车辆，相关会当罚6万。记者综合报道。
为了宣布要来解救因国内经济，阿根廷新任总统米雷伊20宣布政策，而且改变加上这取消总共有300多项的法规受影响。也那这左派劳工团体和政党也伫咧刚刚动员几落千人，伫因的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进行反政府的示威。 现任总统极右派米雷伊相信私有化自由市场是解决阿根廷唯一的解药。21日全国电视演讲中公布一系列所讲的经济电极治疗法的详细内容，亲像削减政府支出、国营企业民营化、放任抗疫规定、取消帮助法规、取消出口限制，抑个大幅度货币变薄等等。El objetivo es comenzar el camino de reconstrucción de nuestro país, devolverle la libertad y la autonomía a los individuos. Y empezar a desarmar la enorme cantidad de regulaciones que han impedido, entorpecido y detenido el crecimiento económico en nuestro país. 现任经济部长卡普托顶礼拜予披索兑换美金的汇率，为391披索兑换1美金，大落到800披索的计数，落价幅度超过50%。个计划要将每个月通膨率降低到20%至30%，同时增加税收。 新政策一个公布，虽然得到国际货币基金 IMF 的欧陆，讲这是阿根廷恢复稳定加重建国家经济重要的一步。不过阿根廷全国各地各项物件拢起，像讲肉价起40%，壳牌石油公司加燃油价提高37%。 阿根廷航空加机票价少起1倍，左派劳工团体加政党20日动员几落千人，伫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进行反政府的示威，加米雷伊政府加1976年至1983年的独裁政权相比拼。 No estamos en una monarquía. No pueden decidir por arriba de nuestras leyes. Si quieren declarar. 示威民众经过所在道路两边，拢有全新武装的军警伫戒备。米雷伊10天前就伫就职典礼的誓言讲，要对任何想要阻挡伊改革计划的团体采取严厉的行动。特别伊个警告，任何封锁道路的抗议者，可能会失去领国家福利的权利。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 罗西亚伫明年3月要举办总统大选，外界拢认为讲应该是现任总统普廷会选调。不过有一个反战的查甫记者邓佐华，即届也登记参选。伊承认讲这参选互伊真惊惊，不过也认为讲应该爱互这战争赶紧来收煞，而且爱推动改革。罗西亚和西方国家无应该搁再对立吧？到俄罗斯中选会交参选的文件。 俄罗斯前电视台女记者邓佐华登记参选明年3届总统选举。虽然各界预计现任总统普廷将会得到压倒性的胜利，不过邓佐华依然决定出来选。伊讲出来选当然会惊，不过绝对袂对恐惧屈服。Мне не то чтобы страшно, страшно подвести людей, вот, потому что я взяла на себя такую ответственность, нужно до конца. 今年40岁邓佐华有3个囡仔，因认为可能无人强应该赶紧结束俄冲突，转到谈判岛，释放政治犯，并且进行重大改革，来阻止俄罗斯甲西方国家陷入铁幕分裂的新时代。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偌久了后，伊一系列的法律实际禁止俄罗斯的媒体把这场冲突叫做战争。邓佐华接受访问时阵，也尽量避免使用战争这个名词形容俄冲突。 伊无认为伊是反对派人士，而是希望建立一个和平友好的俄罗斯。不过，伊就要伫咧明年1月底进前，摕到30万份连署书，才有参选的资格。普廷今年71岁，1999年将权到之马，在这段期间担任俄罗斯的总统或者是总理。若是明年选调，将会当搁再执政6年。 применять меры пока кабинет ответственности. Мы действуем в рамках закона. Достаточно позитивная повестка. Да, у нас мы не против, мы за мир и за то, чтобы еще какие-то процессы происходили демократические. Потому что должно быть все хорошо. 不过，反对派领袖纳瓦尼被判30年的徒刑。最近传讲，伊伫咧预监的时阵失踪。纳瓦尼并无出席这礼拜日有定的听证会，已经15天无出现，也无甲律师联络。 纳瓦尼的团队已经向要甲200个俄罗斯的审判拘留中心发出请求，不过一直拢无找到人，互国际社会更加担心伊的健康状况。因那普廷伫最近是对本人家己北约警告讲会出问题，
并且表示将会致力我国的西北部建立一个新的军区来做回应。普丁强调，无论伫咧地缘政治、经济或者是军事方面，拢无兴趣甲北约国家交战。公司新闻郑伟林报道。新北市邦桥早起9点多熊熊熄电，造成6000外户无电通好用。经过抢修，这中昼已经恢复送电路，甚至有这社区电梯发电机的出风口物件顶掉的伤过烧，才会呈现出来。台电表示，讲呢是邦桥地区早起9点多地下缆线故障，才会害6000外户熄电。消防车来到社区大楼将太平，因为停电影响，被传出是电梯抢烟。消防队员甲电梯厂商第一时间协助赶到现场，发现是大楼发电机出风口有烧遐等杂物，烧烧呛烟随排毒。我回来的时候，从前面那个红绿灯转过来的时候，就有看到说部分啦，就会觉得光线比较暗。我们电梯没事，就是停电一定是一下子会没有。电梯没有上下。民众讲，迄当时沿路看到袂少店家店内拢变暗，感觉停电范围大，佮时间长。台电回应，邦桥地区早起9点36分，因为地下地缆故障造成规线电路器跳掉，有6954户停电，部分故障路线爱由手动执行，所以修复时间变长，后手会加强线路甲设备巡检。地下电缆因为年久了哈，时间到了就故障这样子所造成的，全部的用户在12点21分全数的复电。这件无有警停电第一时间传出有人调至电梯引起关注，也毋过社区澄清电梯无受影响。专家分析，其实伫停电时，电梯系统会自动切换到发电机上计值的延迟推表。那长时间停电，电梯爱停止运作，标准流程会将电梯又到1楼开启，再关掉发电机。如果担心发电机的油会不够，会把它关停。那关停之前，电梯把它调到1楼这边，就不会关到人。专家提醒民众，平常爱关注社区敢是有定期保养电梯，莫去断电测试，确保紧急状况的应应作为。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宽南市场半暝1点外2楼的消防管线，却是熊熊喷消防化学喷落来，有7担伫咧卖鸡巴鸭肉店家拢去互喷着，这块肉类也拢爱销毁，才开始了30万。市场主治会表示讲，目前认定是鸟鼠夹歹电线才会发生故障，但修葺了后会换电线全面检查。不过市场主表示讲，这部分还佫有疑虑，必须爱调查清楚，厘清相关责任。液体一直喷落来，喷到四围拢是室内空间，突然降落有泡的水。那个要去洗掉哦，这是化学的，那个东西都毁了。滴滴答答落袂停，现场如苍苍。位伫台北市的宽南市场，离透早1点外，店头拄啊开工，排大做生意。消防管线突然喷水，连续喷出化学泡，附近的单位事物全拢受影响。消防跟那个跟瀑布一样，食材有碰到的那种全部销毁，那个也没办法卖的，那个到时候客人吃了出事了，麻烦。鸡肉肉着泡，无奈袂当被全部收回销毁。2楼局部店头受影响，拢是家禽区单位，整体损失达到30万。经过消防设备师到场调查了后，宽南市场主题会初步判断，消防设备管线和鸟鼠加破电线，才会造成受到来引起喷水。强调修葺了后换电线，全面检查所有电线。这次受损的就是在家禽区，目前只有7摊那个摊商食材受到损害。我们应该不会就是用现在表面的这些质证去判断这事情发生的原因。现在大概知道说是什么设备、什么线路会有问题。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自己去赔嘛，第二个就是消防厂商可能也有责任。虽然主题会讲鸟鼠甲破电线造成的，也毋过台北市市场处表示，什么原因造成受到，要爱个调查，到底是市府管理无做好，和鸟鼠弄入来，也是消防厂商设备巡检无落实，责任归属等待厘清。只是消防安全设备关系人命，相关有防作为，拢应该更加加强，无应该出现任何过样。记者综合报道。
赛车的时阵，敢会当看手机啊咧？这法律规定讲，若准用手提是罚3000，那用夹伫个机啊顶，只要是背手机啊，影响到交通安全，也是会当罚的。就一个客运司机哪赛车哪看影片，客运业者回应讲，已经甲伊记大过，而且加强教育训练。人客载几车，客运司机车哪驶，驾驶座倒平，光影是四个，真少甲看手机啊咧放影片。人客头讲，司机哪驶车哪看手机啊无专心，上国道了，虽然车速变紧，不过手机啊嘛照看，去甲公司反映。有关这部分，那驾驶人是坦诚他的缺失啦，他也感到非常的抱歉啦。我们公司会记大过一次，并列入在教育名单。这是往回新北市南口甲台北市政府的967客运，司机承认有哪驶车哪看影片。防记大过，搁要加强教育。不过像安尼，驾驶咧赛车的时阵，用目睭看手机啊，并无用手提，敢有违法？那我觉得这样有一点就是不太安全，因为他车上还有其他人，我自己觉得应该要算是违法。法律上讲应该算吧，因为那天我做一个司机，他就在这里，他有接电话，交警就把我们拦下了。伫路面赛车，敢会当用手机啊？法律有规定，若是用手提、有卡、有接、有讲话。就会当罚3000块，不过用手片放伫架仔顶的手机啊，嘛是有问题。你是架在手机架上，那你如果说明确是，假如说你有发现蛇行，或者是说你有差点撞到其他人车的话，那这种有明确危害到交通安全的方式，我们就会依个案去做审认，看他是不是有道交条例第43条危险驾驶的适用。那赛车那回信息看影片，甚至算手艺，警方讲。准讲无用手提，只要是情形严重，妨碍到交通安全，共款是构成危险驾驶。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一间由国防部委托实践大学管理的幼稚园，就家长发现讲，这老师的管教上过头，甚至用铁布把囡仔嘴打起来。幼稚园有调这监视器画面追查，这2个涉案老师也已经被停职了。台北市教育局也把这2个老师随个罚60万，而且禁止因去做教保官。由国防部委托实践大学经营的幼儿园才开办3年，所传出激动事件。有家长10月份向园方通报，囡仔亲像遭到不当管教，园方随启动调查，通报教育局2名老师同时透露。他只是会一直反复说他不想来学校而已。为什么会去学校哭这种话？他踏进学校的时候，他会有点就是哭闹不想进去。规个事件下见光，传出有小班的家长向园方通报，有老师亲像将囡仔的嘴打2包啊，也阁有幼童转去，甲爸爸妈妈讲老师真歹。虽然囡仔身上无发现明显伤痕，也毋过园方毋敢代伊，连续2天调挂监视器，调查涉嫌不当管教的2名老师，敢是有其他不当管教行为。事后园方也赶紧伫面册发文，向囡仔甲家长回释咧，好佳在班上的囡仔拢已经渐渐恢复稳定，伫班上学习。一开始的时候是说情绪跟工作压力，但是我觉得这些都不是理由，因为都是成年人了，本来就应该为自己的行为做负责。这2位教保服务人员确实有虐待幼儿身心的情事哦，2个人分别是裁罚60万，并且终身不得再进幼儿园担任教保服务人员。我该关注幼儿园敢是有知情不报？北市教育局回应，有另外组调查小组，大约明年1月就会当厘清后续家长，若有发现囡仔出现行为退休，也是身心灵受损的状况，教育局会提供个别辅导。记者综合报道。今年11月，检方伫台北、台中抓到泰达白诈骗集团11个人，声称收押。迄当时呢，这台南地方法院说是裁定免交保放回去，就被检方控告成功。台南高分院才发回经裁，地方法院昨裁定全部收押。不过这代志就已经过遐久啊，才甲人收押，也引起各界质疑。检警入去诈骗集团的基地，把所有相关人甲物证全部载登去侦办。台南检方11月下旬咧办虚拟货币诈骗案，伫台北甲台中掠到11个人声称收押，不过稍后台南地院裁定免交保放走。后来检方阁提起控告，
台南高分院发回警讯，地方法院20暗时才改作裁定全部收押，而且禁止接见通信。由于卷内的事证，被害人是遭诈骗的可能性甚高。就被告等抗辩跟卷内事证不符，且都没有能够提供虚拟货币的来源以及提供出售虚拟货币回流状况的凭证，备于常情。综上，被告等人辩称是单纯的交易虚拟货币是不能够相信的，因而认定被告等人都有申请羁押所认的各项罪嫌均犯罪嫌疑重大。11个嫌犯原本免交保就放走，引发外界的讨论。对此，民众嘛认为，即摆诈骗案这么多，安尼动作实在是凶慢。如果都被放出来的话，他们应该已经都拟好，可能法官的判决可能需要再3次。之后他们11个人又被抓回来，这样，会不会觉得这个还蛮荒唐的？这样，很好笑。对此，台南地院强调，法官捍卫自由民主的基本特殊，维护法治，保障人权甲自由，依照宪法甲法律独立审判，无受到任何的干扰。嘛，请各界尊重法官对个案的判断甲决定。另外，对外界质疑，这个案件12月7日发回警审，拖20天才开庭。后续嘛赶紧检讨，改进相关的行政流程，在符合法律的条件之下，制定标准作业程序，来减少外界疑虑。记者温正恒台南报道。刑事局也抓到一个诈骗集团，因是假做是中国反诈中心的官员，专门伫咧骗伫日本的中国人，讲因的雇主啊，有口子法人头摕去用，官方要替因监管钱财，若准唔食就爱甲因遣返登记等等，上报有60人哄骗，这骗的金额要到1500万。警察来到嫌犯伫台中诈骗的机房，破门了后，要求所有人拍落。现场发现10个人，佮有底满规卡行李的现金，坐甲爱用机器来算。不法所得1486万，拢是被害人的艰苦钱。诈骗集团以姓张的主嫌做头，专门找伫日本的华人，逐工为台湾敲诈骗电话，假讲家己是中国轰炸中心的官员。发现对方的口罩各自放头去用，要求把财产回复因监管。被害人因为歹查证，佮烦恼真正会互注销伫日本的居留权，以日票汇款去嫌犯提供的日本口罩，嫌犯佮用洗钱的方式把钱汇回来台湾。有人冒用他们的身份那有寄送这个违法的包裹，那这个包裹里面可能有一些伪造的信用卡或个人的资料，那有可能他们会被取消他们的日本的居留权。所以这些在日本的华人他们是非常担心。警方研判，伫日本的华人上烦恼放送倒去中国，中国官员阁算是因国内较强势的执法人员。被害人因为会惊歹查证就哄骗，初步统计卡出去的电话有上千通，上无几10个人哄骗，嘛无排除有日本籍甲中国籍的共犯。后续会请刑事局协助扩大追查。记者综合报道。新德高中伫日本时代号做新德州立新德中学校，内面有一栋1932年起的新德中学校讲堂，当初是学校用来做礼堂的场所，外观是以砖来贴起的建筑，厝顶呢是有铁架做结构，对学校也个学生来讲真有代表性。最近通过市定古迹的认证，学校也希望讲把这栋珍贵的文物呢继续保留落来。这个舞台嘛是本啊，较特殊的讲，有的舞台后壁伊的准备室，加伊的地下室，阮这是无的。透过学校主任的绍介，有91年历史的新德中学校讲堂，当初日本时代留落来舞台，到当阁保存甲真好势。讲堂后来伫1977年改为民族精神教育资料中心，爸爸做过特情资料中心，目前学校是用来保存过去历史资料的校史馆。伫戒严时代算种民主的练习场所，到尾甲这30几年做校史馆，伊的意义甲即卖现主是学生可能关联无遐尼大，毋过伊对校友来讲，就是讲，我会使伫遮对即个学校有搁较侪了解，也是讲我会使伫遮看到我迄个时代的学校生做啥物款。新德中学为着要甲即个历史建筑保存落来，学校主动向新德市文化局提案。希望会当申请为市定古迹，拜有顺利通过。保存了如何，其实对于
新德高中的老师、学生来讲，其实加一个会使记忆，会使来了解新德高中历史的所在。是当时代非常具有代表性的建物，这样。那很感谢校方在11月的时候也主动跟我们申请为市定古迹。未来的部分，我们也会跟校方这边携手做后续的保存维护的工作。目前除了校史馆、建筑外观同款保持了真好，内面也展出真侪宝贵的资料，其中有过去捌使用过的课本、制服，还有日本时代的老相片。对在地人来讲，拢是珍贵的记忆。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交通里的议题最近正受到重视，伫咧高雄也启用头一座户外交通主题公园。不过，立委认为讲这公园的交通教育功能无甲发挥，需要搁精进。比如讲，爱加一寡立体交通设施，也希望这教育部着爱重视。小朋友伫车路赛车边仔，有车行顶甲标志，就亲像伫真正车路。最近用路人安全受到各界重视，有真侪县市拢建伫交通主题公园。不过有的公园干那规地告示牌啊，立委即期安尼敢真正有交通教育意义？长期住伫日本的家长表示，会当学习日本的交通公园，会当互囡仔有正确的交通观念。没有这种要过的。没有斑马线。对啊，还有没有机车要停哪里什么？会知道他在路上他自己会去观察一些车子，然后观察一些他看到，比方说看到红绿灯，他应该怎么做。目前全台湾有6座交通公园，不过烦恼就是公园联名的理事长认为公园设备做了无够。伊表示讲，交通公园要有立体设施，亲像高雄科工馆内这个交通的游戏场，互囡仔模拟车路顶赛车情形，对因才有帮助。基本是讲是一寡交通号志的。车行顶会使放在遮，因为互小朋友真正知影讲在路顶头你会拄到啥物款的情形。安尼小朋友在学的时阵，才知影讲啊，我伫外口，我伫遮学的，我伫外口的时阵，我就拄到这款情形的时阵，我会使安怎处理。再来，我们针对交通安全公园的一个推广，我们会根据今天这样会刊的相关的意见，我们会回去研拟相关的一个补助办法。立委协会甲交通部的官员22嘛到洪沙新强的交通公园来会勘。交通部表示，收集地方意见了后，会针对全台交通公园找经费来改善公园设施。记者张义辉、邱昭勇高雄报道。台湾已经进入到高龄社会，失智症加帕金森症的患者愈来愈多，是台湾目前2大精神退化病症。今摆民间团体就在推动一种手镜头仔的布，让民众会当家己检测，看敢是有帕金森症。你的手摇控也可以跟着教练动一动啊。舞台顶，老师伫头前带头拍太极，时段拢真认真表演。因拢是帕金森症的朋友，这是一种中枢神经退化的病。台湾目前有8万多人得到。伫初期，患者会感觉动作较慢，困袂去，手会带点镜头。因为较晚发现，高雄冲动心脏协会推广一种手镜头仔的布，民众会当家己检测。要告诉大家，如果你有发现您或者是家中的长辈朋友在持续做这个25下的时候啊，加油啊！咔声，就用这几样来控制。我伫厝里咯，在伫厝家己煮饭，家己食。伊表现的镜头是伫运动方面，伊可能会出现主要是一寡活动会变较慢。可能脚甲手有一寡不自主的抖动的情形。除了帕金森症是脑的病症，动作有障碍，失智症是脑部退化、记忆变歹。目前台湾有31万多名患者，甚至有少年化的趋势。失智症朋友分享，伫初期身体拢无啥状况，真歹发现。拢无啥镜头，拢真好，定时吃药啊。即马改好啊啦！最近天气变化，温度变化特别大的时阵，要特别注意一下退化的镜头，包括失智，包括帕金森者运动较无方便镜头，嘛会可能较严重。协会指出，大脑神经退化病症当中，排名第1是失智症，第2就是帕金森症。患者是愈来愈多，最近天气变寒，镜头会更较明显，甚至是恶化，所以服药时段衫会穿较少。记者张义辉、邱昭勇高雄报道。一个品牌要成功，就要有一个通人知的品牌形象。在动画特效协会举办这动画新秀培育计划，选出10件有商业发展价值的学生作品。经过6个月课程训练，或者的作品呢有拍入去市场的材料，希望发展出有台湾特色的动画。皇台伫6张列车的
真侪拢是反抗政府、死了不明不白的人，失去的灵魂，然后以后是无法度去淘汰的，所以阮真正足需要你的帮忙。 这出动画片以白色恐怖受难者的故事出发，是由台南艺术大学研究所的学生黄信伟创作的。伊无意中去知影台北六丢的光芒，再去研究思考这个主题。那个时候就接触到了那边的一些白色恐怖受难者的故事，那包括就是像那边有个知名的白恐受难者叫黄荣灿嘛，就是恐怖的检察这个木刻版画的创作者，所以我就创作了《不想的一番》这个短片版本的作品。这个作品原底是黄信伟读研究所做的作品，落尾参加动画特效协会办的动画新秀呼吁计划重新创作。这个计划选出10个有商业开发价值的学生作品，在6个月的计划当中参业界合作，把作品以商业市场提案开发的方向再做。借由业界的辅导，还有业界的这些资深的这些动画人来辅导这些动画新秀。 然后让他们的创意可以有进一步进入商业市场的机会。在过去的世界里，我们很难有一个大型的动画制作，因为 IP 不在我们手上。台湾内容，台湾自己的 IP 首先要发展，不然的话，如果永远是在国外大型 IP 的架构底下，我们其实很难脱离这个魔掌。 协会表示，明年的目标希望这10出动画通结合做剧集，加做有台湾特色 IP 的影视作品，伫线顶影音平台播出。协会认为，若这款作品通互更较侪人看到，台湾的动画市场就更加有发展机会。记者林玉凯台北报道。 作家康源长期以来伫咧注心台语诗歌的创作，即届和伊的孙杨一念共同推出台语即诗话一册《浦东》，公孙啊做伙创作出思念家乡、关怀土地的台语诗话。这张图一首诗，这是作家康源参孙啊杨一念共同创作的台语诗话。 伫国外读册已经11档的杨一念，发现讲台语会当解乡愁，开始甲阿公用台语通电话。学艺术的伊嘛画图表达留学的心情，阿公康源才来看图写字句。浦东意思就是讲，伊一个留学生伫外国内底，那就浮浮沉沉迄款感觉吼。所以我希望讲大家知影讲留学生伫外口，因就是思乡啦，所以。 互人了解伊的心情。康源长期注心台语诗歌创作，嘛有伫中华师范大学教册。校方特别邀请康源到校内展出台语诗话，互学生看到台语创作的优雅甲变化。大家看到讲，哪像漫画，这种方式的，这种画图，互学生有足侪空间会当去思想。文学甲艺术的结合，伫展览是足。 特别足看到的，所以我感觉这届展览是足有意义的。康源老师的创作包括济的囡仔歌、台湾历史发展、人文、生态，拢是伊创作的题材。伊表示，这本册主要记录公孙仔之间的感情，甲翁仔册甲台语当作是传情的甜言蜜语，嘛希望鼓励少年辈若有心，会当用各种的方式来学母语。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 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基隆到新竹对9度到14度，苗栗到云林对9度到18度，嘉义到屏东对10度到20度。 宜兰花莲台东对9度到17度，平湖金门马祖对6度到17度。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